脸跟那狗流塞呢。啊，哎、欸，走啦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鹿哥。那我妹的生日呢，总算是到了，好不好？所以我们等待了一年，在我妹生日的这一天呢，对她的爱怎么可以减少？是不是？所以说呢，臭猫咪。反正呢，今天我为她精心准备了一连串来自哥哥的爱。该怎么说呢？我准备了这一个红包袋。那我等一下会把这一个红包袋藏起来，肯定是不会让他太容易、太轻易拿到这一笔钱，对不对？今天算是一个攻防战，好不好？那他如果有这个能力啊，可以拿到这一个红包，这一万块就属于他。祝你生日快乐。祝你生日 ，Fuck you！ 哇，在这十九年来，看着你一天一天的茁壮，真的是越来越壮。长大好吗？真的是越来越壮啊！好啦，反正呢在今天这个你生日这么特别的日子里面，我为你准备了有礼物啦，不过呢，这个礼物你必须要自己克服层层的难关。是真的礼物吗？真的礼物吗？而且我问你啊，以我的个性，是不是送什么有的没的给你的惊喜太矫情了？老子直接包大包的红包给你，现金，爽不爽？这是不是最棒的礼物？包很大包吗？包大包的红包。大包，大包，大概这么大包。是妈妈的，是妈妈的呢，还不是我的。妈妈的，跟你讲，我没再怕他了，好吧？你有种叫他上来看的，好不好？这么大包，猜一下啊。看你怎么猜。Somewhere deep down in my heart。好了，快点！现在我们在第一个关卡，好不好？这边吗？一楼就是我们的第一关了。总共有几关呢？总共有几关？你问那么多干嘛？你先想好，你等一下要干嘛，好不好？请开始你的表演。我不想要啊！三二一，把气过来！为什么我每次都不能好好过生日？我要跳的。捡起来啊！你俩可怜。不用怕啦，来了来了，来来来，不用怕。哎，你今天不是寿星啊？出去不是跟朋友很开心吗？啊，怎么一回来脸就这么臭？我第一次看有人过生日过到那个脸跟那狗流塞呢，啊！走啦，很臭！我在这里面藏了一把钥匙 ，key， 你懂吗 ？key， 然后呢，你必须把它找出来，重点是要用脸找。Your face. Yes, yes, your face. Your ugly face. Your fatal face. 不是啊，怎么找？你就脸上贴，哎，对对对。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为什么？你要整张脸下去，懂不懂？根本就没有啊！
下面，他们有这口声啊。哎，我往上。好悲哦。お前はもう死んでいる。笑一个啦。不要。好啦，重头戏来了，真的是重头戏。首先呢，你要先把你的眼睛蒙起来，好不好？然后呢，跟着我走。准备上去拿你的红包吗？上去。哇，边讲话可以边吃面粉，真棒！烦死了。你的红包已经在现场了，好不好？但是呢，你要把眼罩睁开之前，必须要先拿出你自己的奖励，可以吗？哈，你的奖励要靠自己拿出来啊。哪里呢？来，我会引导你，好不好？这边，这边，对对对，这边。啊，这什么？这个好臭啊！我跟你讲，因为这个是我昨天早上从西子湾空运来台的，所以说呢，它有一点。等一下，这个是啊。黄金沙滩为什么会碎掉？这是来自垦丁南湾的沙滩，是不是快摸到了？好啊，什么啊？这个是来自南湾的金色海岸黄金沙滩，有没有东西啊？有啦。我的指甲进什么啊？我在哪里？啊，什么东西？这个沙滩。海浪，海浪，海浪来了！哎呦，快拿到了，拿到了，拿到了！哇，发财金啊，碎了！钱母，那个是钱母，你给我拿起来，你要收抽屉，你就会赚大钱，知道吗？这是钱母，来拿起来哈，拿哈，对对对对对，啊、来拿起来收。不要，这什么？哦，祝你生日快乐，恭喜你！可以。Hello, motherfucker. 彩珍，接下来这一番话呢，是我想对你说的话。对，今年你19岁了，这19年来呢，我从未缺席的看着你一天一天的长大。还记得你刚出生的那一天，我隔着玻璃望向保温箱的你。当时我真的很开心，我能够拥有一个妹妹。虽然说呢，我们时常吵架，但是这19年来，我们生活在同一个屋檐下，早就习惯彼此了吧。在不久的将来，你会有属于你自己的那一条路要走，但你千万要记得，不管前方的路有多危险，只要你累了，受到伤害，尽管回头，好不好？我会永远在你身后，当你最大的靠山。我想，在你结婚的那一天。我会是哭得最惨的吧？对，这一天呢，迟早会到来，所以说我特别珍惜现在跟你打打闹闹的生活。虽然说我不是一个好哥哥，但我绝对会是最保护你的哥哥。彩珍，19岁生日快乐！你这什么享受又恶心的伪脸？咦，割到我自己了。